愛過一種很自然的情操，就好像人自然會愛自己家人一樣，因為當中包含的不單止是感情，亦都是一個人的生活甚至是生存，是一種唇亡齒寒的關係。沒有國哪裡有家呢？沒有家哪裡有我呢？而聖經特別是舊約所看到的，就是一種很濃烈的民族和家國的情懷。有一代代的家譜故事所看到的，就是一個民族的風風雨雨和上帝的離離合合，亦都是人類和上帝關係的一個縮影。基督教很重視家庭、民族和國家，但又不會盲目地看待自己的國家、民族甚至是家庭，因為當這一切如果偏離了上帝的心意，我們只能夠順從神不順從人，根本就沒有其他選擇的。沒有政權或者勢力可以要求一個基督徒愛他比愛上帝更多。對於一個基督徒從政者來說，這個是一個最重要的基礎，甚至可以說是不可觸碰的底線。香港的基督徒從政者會愛國愛港，其實是很自然的事。問題只是什麼叫愛國，更加重要的是什麼叫愛呢？著名的愛的篇章《哥林多前書》第三章，在描述愛的時候，其中一個很重要的特徵就是不喜歡不義，只喜歡真理。提醒我們，愛不是一種盲目的行為，不是溺愛，不是迷戀，不是縱容，而是一種對彼此有要求、有規範、有建設性的行為。愛會令人願意去尋找真理、追隨真理、拒絕不義、拒絕偏離上帝的心意。在約翰福音十四章六節，耶穌說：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若不藉著我，沒有人能到父那裡去。因此基督徒要追隨的真理只能夠從耶穌而來，而且在看到不合上帝心意的事的時候，願意挺身而出捍衛真理。路加福音十六章十三節提醒我們，一個仆人不能侍奉兩個主，不是惡者個愛那個，就是重者個輕那個。你們不能又侍奉神又侍奉馬門。任何基督徒從政以前一定要苦心自問，自己是愛上帝還是愛財利和權勢多一點呢？過去幾年由於社會撕裂和動盪，令到香港的政治環境出現了很大的變化。而最近推出的所謂愛國者治港，對不少基督徒從政者現在帶來了新的挑戰。要愛國和忠於信仰本來不一定有矛盾的，但當愛國變成愛黨，必須擁護當權者就是兩回事了。因為無論任何人、任何政黨都不會永遠正確的，而在歷史上所有的政權都曾經甚至是經常犯錯。如果從政者盲目地附和當權者，最終只會令國家走上災難甚至是滅亡的道路。因此一個真正的愛國者應該有勇氣、有承擔，指出當權者的問題，指出社會當前的危機。如果不是，當權者根本沒辦法對症下藥，最後只會令社會的危機和人民被壓抑的情緒爆發，好像洪水一樣一發不可收拾。真正愛國的從政者必須是敢於講真話、敢於向最高領導人說不的人，是向最高領導人，而不是向中間那些沒實權只能夠唯命是從的小官員說不。大家不要以為敢於批評香港官員的從政人士就一定是真誠的愛國者，其實他們可能只不過是精於計算的投機分子。清楚知道哪些人可以放膽地罵，對哪些人就要必恭必敬。除了從政者，教會亦都必須要為愛國這個議題早些做好功課，了解歷史上同樣的議題對教會帶來的衝擊，包括上個世紀五十年代國內的三自愛國運動對教會帶來的影響。當教會面對愛國這個議題，一定要了解事情的背後基本上不是一個單純的信仰議題，而是一個政治議題。而在政治議題上面，教會中人很多都是初哥來的，根本不懂得怎樣去參與這個遊戲。因此最好的辦法就是老老實實，只順從神不順從人，憑良心說話，不要自作聰明，不要以為在政治上面籌謀比那些以鬥爭起家的政黨更懂得怎樣去運用權謀。
寧可做一個忠誠的愛上帝愛國的從政者，知道和守住自己的底線，不給自己任何藉口，以不合神心意的手段去爭取所謂合神心意的目標。因為這個只不過是自欺欺人的謊話，而撒旦正是說謊之人的父。基督徒從政者對政府和政權只能夠是其是非其非，不能夠無條件效忠盲目擁護。基督徒最愛的只能夠是天國。